大家好，我是阿健，做一个温暖的厨师。早晨逛菜市场，花1块5毛钱淘到这么一大块冬瓜，沉甸甸的，特别实在。冬瓜这东西啊，看似平平无奇，其实做对了特别下饭。今天就教大家做一道红烧冬瓜，软乎乎的，吸饱了汤汁，一口下去鲜得很，配上米饭，能多吃2大碗。先把冬瓜去掉瓜瓤，瓜瓤质地柔软，水分多，还带有一些絮状纤维，烹饪后容易软烂成泥，影响冬瓜整体脆嫩的口感。然后再分切成小块，方便给冬瓜削皮。夏天是冬瓜大量上市的季节，也是一年之中最好吃的时候。冬瓜含有丰富的维生素和矿物质以及膳食纤维，尤其是减肥期的朋友们，要适当的多吃些冬瓜。去皮后切成厚度均匀的块状，我喜欢把冬瓜切成稍微厚点的块，这样红烧的时候不容易烂，还能吸满汤汁，咬一口软乎乎的，特满足。要是切太薄了，煮着煮着就碎了。全部切好，装入大碗中，往里面撒入1大把食盐，下手给它抓拌均匀，使每一块冬瓜都能均匀地接触到食盐。抓拌均匀后放一旁，静置5分钟，杀出冬瓜的水分。趁这个时间，我们来准备一些配料。1把小葱，我们只取葱白，给它切成葱花。切好放入盘中。1块生姜，先给它切成片，然后再切成丝，最后切成姜末。切好和葱白放一起，再来几粒去皮蒜子，用刀拍一拍，这样蒜香味会更浓。再随意的切碎一点，切好和葱姜放一起。这时候我们的冬瓜也腌制好啦。来看一下，撒出来很多的水分，冬瓜也变成软软的，很有韧性的状态。给它放到清水中，洗去表面的盐分。清洗干净之后，用漏勺给它捞出来，沥干水分。再起锅烧油，我这里是用的猪油，用猪油烧冬瓜，原本清甜的味道会变得浓郁鲜香。油微微热，下入冬瓜，小火慢慢煸炒。大约翻炒30秒左右，盖上盖子，焖煮2分钟。再打开盖子，哇，好香啊！猪油和冬瓜预热后，这香味就起来了。继续翻炒个30秒左右，再次盖上盖子，焖煮1分钟。1分钟后，打开盖子，快速翻炒，让每片冬瓜都裹满猪油。猪油的醇厚油脂香，加上冬瓜的清甜绵软，形成油而不腻的口感。最后炒至像这样，冬瓜起煎黄的状态就可以，先给它盛出来放一旁。锅中油不要倒掉，把葱姜蒜下锅，炒香以后再来1大把虾皮，家里有条件的也可以放鲜虾仁，
味道会更加浓郁鲜香。虾皮炒香后，再下入冬瓜，这里开大火煸炒，让冬瓜和虾皮完全融合在一起。再来简单调下味，来一丁点老抽，适量的生抽，多点蚝油，食盐可以少来一点，最后来一丁点白糖，料汁一放，隔壁小孩都要馋哭。小火炒出酱香味，让每片冬瓜都裹满猪油和酱汁，猪油的醇厚油脂香，加上冬瓜的清甜绵软，形成油而不腻的口感。这样炒出来的菜够香够味。每一片冬瓜都裹满上了酱汁，再淋上小半碗清水，继续翻炒至冬瓜出水变软。盖上盖子，给它小火焖煮1分钟，焖一下更加入味。揭开锅盖时，汤汁浓郁，冬瓜呈半透明状，继续翻炒1分钟左右。锅里面的汤汁越来越少了，现在冬瓜已经非常的入味啦。再淋入少许水淀粉勾芡，淋入一点点明油，再次翻拌均匀，使冬瓜的表面都能裹上一层薄薄的汤汁。亲爱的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阿健每天分享简单实用的家常菜。要是今天这个视频对你厨艺有所提升的话，请记得给阿健点个赞，或者评论转发出去，让更多朋友学会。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。简单翻拌2下就能出锅啦。你看这颜色红亮红亮的，闻着就香。吃起来呢，冬瓜自带的清甜混着酱香，软嫩又不烂，每一口都特别下饭。撒上一点迷人的葱花，端上餐桌，这样一道营养好吃的冬瓜烧虾皮就做好啦。几块钱的成本就能做出一大盆香喷喷的红烧冬瓜，简单又实惠，特别适合炎热的夏天。如果你也喜欢这种做法，那么记得点赞收藏起来。要是想吃不会做，随时还能翻找到我的视频。好啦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视频见。视频最后祝大家天天开心，8颗牙齿晒太阳。